下面我们来学习一个药食同用的山药这个药。山药呢，它来自于熟芋科的，实际上它最早叫做熟芋的干燥的根。那么大家说山药呢，咋又叫熟芋呢？实际上这味药在唐代之前呢，它叫做熟芋，在唐以前它叫做熟芋。那么到了李煜当上皇上，为了避讳那个玉的音，所以说叫了一个啥呢？叫了个蜀药。那么到了宋代的时候，赵蜀当皇上，赵蜀当上皇上又避讳这个蜀的这个发音，所以说后来呢叫了一个山药。就是我们说这个药的起名就这么坎坎坷坷的，根据历史的变迁呢，这个时代的变化它的药名字就是我们现在大家能共识的，就是这个药山药。所以说它又叫做熟芋。那么这个药物药材的情况呢，有一个药物呢，地道药材，可能大家都知道有一个4大怀药之一的淮山药。淮山药呢，现在这个在河南呢，现在大量的这个种植，它们的别名呢又叫做铁棍山药，就是山药还叫着铁棍山药。那么这个铁棍山药实际上是指的优质药材的一个道地药材的一个名称，优质药材、道地药材的名称。你看那个铁棍山药长得细细的，有时候长得很长，大概有1米多长的。但是咱们买的时候一般来说一节一节的，但不是很粗。还有一个山药呢，叫做菜山药，人们有时候把它老百姓呢又叫做水山药。水山药呢就比较粗，有时候长得呢也比较长，但是它的水分比较多。铁棍山药呢，我们吃到口上呢是一种绵绵的，像我们在餐厅里边吃饭呢，有这个，你像有很多的做成很多的一些食品了，什么做的玫瑰山药呀等等了。山药呢是一个我们常用的一个食品，或者说是一道菜了。那么为啥说这个药呢，我们食品和这个药品里边呢都可以兼用呢？因为这味药它是一个气血双补药。用这个药，它是个气血双补药，而且又能够补谁呢？补的是脾、肺、肾。肾子呢是一个补耳兼涩的药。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药图。实际上我们这个图谱里边选的这个山药，你看就粗粗的，这个粗粗的就是我们常说到的那个水山药，不是我首先提到的那个铁棍山药。所以山药呢性味上呢是一个甘平药，所以我们在学习补药的时候，大家要注意平补药。平呢是平和而具有补益的作用，所以说平补药很多的一些药呢可以长期的服用，它力量上缓和，但是可以长期的服用。像我们前面讲过的，像咱们前面学过的像党参，那么是一个啥呢？是一个平补药。另外呢，我们说的这个咱们现在说到的像山药，它是一个平补药。咱们后面还要学一个药，你像甘草，它就是一个平补药。平补药，你像我们就可以长期的服用的，甚至有一些药呢可以作为食品，来用。这是我们从它的性味上来说是一个这个平。那么在归经上呢，归的是脾、肺、肾。我们说补气药主要是归的是脾和肺两脏，但是山药呢，这个药又多了一条经，可以归到肾经上去。所以说在补益脾肺的同时呢，又可以很好的补肾。补肾、补脾、补肺都补的是啥呢？应该这样说，它补脾气，补脾阴，补的是肺气，补的是肺阴，补的是肾气，
又可以补肾阴。又可以补肾阴的，也就是说它是个既能补气，又有很好的补阴的作用。刚才我最后又说到了，那么又是个补而兼有收涩作用的药。我们前面讲到的像人参呀、黄芪呀、党参呀等等这些药，它补的时候没有收涩之性，而山药呢和其他的药的不同点呢，它补的同时呢又兼有收涩的作用，所以说它可以治疗，你像益气养阴、补益脾肺、涩精止痰，所以说是治疗脾气虚，应该说是治疗脾气虚、脾阴虚而导致的食少大便溏泻，食少大便溏泻，或者说女子白带过多。所以说我们说，如果说在临床像小孩拉肚子，假如说小孩拉肚子，现在就有一道食品叫啥呢？山药粥，不知道大家知道吧？山药粥，那小孩嘛，你说叫给小孩吃，有的人说呀，老师你前面讲的鸡内金，小孩消食好。如果说呢，小孩呢脾虚经常拉肚子，那我们说治病的时候要治他的本，所以说你要治脾，它气阴两虚又有涩的作用。所以说临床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司灵白术散，我们将要在方剂学里边来学，叫司灵白术散。所以说大家听过这听课以后，假如说家里有的小孩食欲不振，经常出现拉肚子的话，我们可以用点司灵白术散，或者说呢你熬一点山药粥吃，或者也有说脾胃不好的人，你自己大人呢，那就说老年人能不能用？老年人也可以用啊。老年人出现的脾虚呀、食少呀、大便老不成形呀，或者说常说到的，你像一些慢性胃肠炎呀、结肠炎呀，那么你可以选用山药这个药。你看，注意后面这4个字，白带过多。如果说像我们在临床出现了脾虚，注意这话，对于女子脾虚、肾虚、肾虚所导致的白带过多者，我们可以选用到这个山药。所以说，像我们在临床有时治疗女子带下量多而清稀者，出现的脾肾两虚，那就大量的用着山药，而且山药用量都比较大的。山药不是一般的常规的用量，山药可以用到30克，或者说也有时候用到60克。你想嘛，咱们家里头做菜，你买上1斤山药回来吃，也没有说出现啥副作用的。你看这个药呢，刚才我们说归脾经还可以归肺经，归肺经是治疗肺虚，但是这个肺虚的我们要理解为肺气虚和肺阴虚，肺气虚和肺阴虚所导致的喘和咳，主要的是用它补肺气和补肺阴。那么也可以治疗肾虚，肾虚经关不固，注意一下，经关不固所导致的男子遗精、女子带下，像小孩或者老年人而出现的啥呢？尿频。因为这个药补的同时又有啥呢？涩的作用。所以说我们学到一个著名的方子，后面要学到的方子，你像那个六味地黄丸，六味地黄丸里边就有山药。我们用山药呢，一起到补脾、补肺、补肾，补的是气阴、脾气、脾阴、肺气、肺阴、肾气、肾阴，而且是补而兼涩。所以说治疗的这一些遗精啊、带下呀、尿频呀，可以选用山药。大家在学习过程中，我在这儿强调一下，山药实际上是一道菜，所以我们对于为了预防啊，或者说起到食疗的作用的话，你买点山药回去做山药去。山药可以炒菜啊，你像山药可以炖汤啊，山药也可以干啥呢？做粥啊，都可以来食用的。此外，这个药我刚才说是一个气阴双补药，补益脾肺肾，所以说又是临床上我们常说到的糖尿病，就是这里边说到虚热消渴的一个常用药和一个常用的啥呢？食品。如果糖尿病的病人，我们说一般来说不能吃这个含这个糖量高的，你像红薯呀，你像这个洋芋呀、土豆呀，这些含糖量比较高，但是它可以吃啥呢？可以吃山药。
所以糖尿病的病人以后，你拿买上一点山药回来，你把它一煮，煮了以后把那皮呢给它削掉，你把山药吃上，又顶食物了，再喝上山药汤，山药汤呢又可以起到这个补气养阴的作用。所以说这是个药啊，我一开始讲到，它是个既能食用又能药用的一个药品了，一个食品。所以说呢，我是从食品的角度上来说，给大家极力的推荐了山药这个药。如果说有糖尿病的病人呢，我也是极力的给大家推选呢山药这个药。假如说有轻度的肾虚遗精带下遗尿，还是给你推举的是啥呢？山药这个药。这是我们谈到的山药这个药了。做药的话，就是做汤剂的话呢，可以用到10到30克，量可以大一点了。这是我们学到的这个山药了。那么我要在这说一下，刚才说像治疗糖尿病，糖尿病的话呢，你像山药，你像黄芪，我们常和黄芪呀，你像天花粉呐，你像葛根呐，可以和这一些药来配偶起来使用。你像可以黄芪，比如说很简单说，糖尿病的病人以后呢，那你说老师，你说吃山药，我能不能放一点黄芪？黄芪也可以呀，黄芪它有很好的降低血糖的作用，它可以很好的降低血糖。或者我们说你很简单，你就把山药和谁呢？黄芪熬成水喝，吃山药，那么喝这个黄芪汤和山药汤多好的呀！所以这是我们谈到的这个山药这个药呢，我们就向大家呢这个介绍到这儿了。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呢扁豆。扁豆这个药啊，这味药的一个特点呢，南方人，你像江苏啊、浙江啊这一代人呢，你像广东人，他这个扁豆都用的比较多。因为扁豆呢，在北方的相对来说呢，北方的大夫呀不太喜欢用这个药，不太喜欢用的。那么不喜欢用的，因为我们北方人他喜欢用啥呢？他喜欢用山药去了。但是扁豆和山药呢还是有差异的。用的扁豆呢是用的豆科的植物扁豆的它的干燥的成熟的种子。那么这个药的一个特点呢，它的特点甘为温，归脾胃经。你看它不归肾经，又不归脾经，不归肺经，主要的是归脾。归脾的同时呢，是健脾化湿。大家注意听课的时候，你像我们讲到的白术，白术呢是健脾燥湿的，它苦燥苦味儿。这个药呢是香，能够化出湿邪。如果说呢像湿邪比较重，湿阻脾胃，那么可以选用到扁豆，像咱们这书上说到，那么治疗的病症是治疗脾胃虚弱，食少不振。你像脾胃虚弱不想吃饭，换成老百姓的话就脾虚不想吃饭，甚至大便泄泻，女子白带多，它能够化湿。那同学会说，老师呀，你前面讲到的森林白术散里边好像有扁豆呢，你这提的是很对的。像森林白术散里边呢也有扁豆，用扁豆以起到健脾化湿的作用。健脾化湿，湿可以导致啥呢？食少呀、神疲呀、带下呀、不想吃饭呀、大便溏薄呀等等这些症状的出现了。所以说用它健脾。另外呢，用扁豆呢有很好的和中消暑的作用，有和中消暑了，来治疗一些夏季所出现的暑湿吐泻、胸闷腹胀的这种病症了。这是我们谈到的扁豆这个药物是个3级药，大家呢了解一下。你可能学方剂学的话，哎呀，扁豆老师你没有讲，扁豆的一个特点呀，它是一个很好的化湿和健脾的作用。另外，扁豆的呢，它有一定的升举阳气的作用，它有一定的升举清阳。这是我们说到了这个药，大概的了解一下。你看现在有人说在家里头煮稀饭，买了各种豆子回去，甚至有扁豆呀、红豆呀，等等这些，甚至和我们前面讲到的山药啊这些呢，熬成粥。
实际上这些来做成粥啊，可能大家也知道什么八宝粥，实际上都是为了干啥呢？健脾。这个健脾啊，在这应该大家理解为是有一定的补脾的意思在里边的。这是扁豆了。下面我们讲一味药甘草。甘草呢，在学习方剂中，我们把甘草称之为国老。那么这个药为啥称之为国老呢？因为在我们中药，在咱们中医学里边，尤其是在方剂学里边呢，甘草这个药据一些统计，那么它使用频率是比较高的。也有人统计呢，说60%的处方里边，甚至也有人统计70%、80%的方子里边呢，都要选用到甘草这个药的。所以甘草呢，在我们中药的处方里边使用频率是比较高的。那么这个药物来自于啥呢？来自于哪儿呢？它也是用的豆科的，用的豆科植物的甘草的，或者说用的杖果甘草以及用的光果甘草的这个药物是用的根啊。你可不能认为啊，甘草是甘草，可能是一个晒了干的一种草，那是错了。实际上呢，甘草呢，在药上呢，它用的是一种根。那么刚才说是豆科植物，所以甘草呢拿来以后呢，你把它在嘴里边嚼的就有和黄芪有相同的这个口感，有这个豆腥味儿。那么它和黄芪的最大的一个区别呢，黄芪的豆腥味要重，甘草的相对来说的话，它的豆腥味要淡一点。另外，甘草的它的主要的化学成分是甘草甜素，你像我们说过去人说做一些食品添加剂的时候，有人说放糖，实际上有很多的食品里边放的是甘草甜素。你要放上甘草甜素以后呢，这个食品呢淡淡的，是一种淡的一种甜的一种口感了。这是我们谈到了这个甘草的这个情况。它的产地主要产在哪儿呢？主要是产在北方。北方呢，主要是在哪儿呢？像内蒙产量比较大，内蒙啊，像河北啊、甘肃啊，你像黑龙江啊，甚至我们说陕西，你像陕西的陕北啊，过去说讲到了这个退耕还林，防这个沙漠化呢。你像内蒙防这个沙漠化，大量的种植啥呢？甘草。这个甘草一种呢，这个甘草种下去后呢，它连根啊就在地底下呢，它就生长，它的最大的一个作用，做环保的话呢，它可以防止沙化。你像比如说吧，像有陕北人要到西安去，那有时候你要拉上一货车的话是要查的，是不允许随意采挖甘草的。他为啥不让你随意采挖甘草？你把甘草，因为甘草中药用量大得很，有人就采挖甘草以后呢，就是导致了这些地区的区域的沙漠化了。所以说，你像防止沙漠化呀，在北方三北这些地区，尤其是这个内蒙，你像山西、陕西、河北这些地区，大量的现在在种植这个甘草，是种植甘草的。我们要实际上说，甘草这个药，中药中用，西药里边也用。西药里边呢有一个大家可能吃过，有人吃过，那叫甘草片，西药里边也用，但甘草片现在停了，不让用了。食品的添加剂里边也用的，也许用甘草。所以说呢，这个药用量呢是比较大的。在用法上大家要注意，甘草呀在用法上有生用和制用两种方法。大家在用药的时候，那像你说有人说买药去，你不能说到了药房啊，你给我买上30颗甘草，那人家这个药房师啊，药师就要问你，你是买生甘草呢，还是买制甘草呢？因为生制的作用是不一样的。我在这里再强调一下，像我们前面讲过的黄芪一样的，黄芪有是生黄芪呢，你还是用的是制黄芪呢？这块概念上一定要清，这一定要清的。所以说我们后面讲到学方剂学的话，那你开方子开甘草，你是开生甘草呢，还是制甘草呢？所以说这块呢，你不要把它混淆了。这味药物在性味上，大家来看，
它的辛味呢也是一个甘平药。我刚才在讲山药的时候，它是个甘平药，甘能补又能平和，所以说甘草使用的频率呢是比较高的。那么山药甘平可以作为食用，甘草呢也可以作为食用。你像有一些地区人，你像煲汤，你像煲汤呢，你像广东人这些煲汤，你煲汤的最后放点啥呢？就是要放点甘草，放点甘草在里边，哎，煲出的汤啊，淡淡的一种淡淡的甜这个口感，因为它有一定的补气的作用。它甘平归经呢，它和其他的药物，和我们前面讲过的一些黄芪呀、党参呐、白术呀这些不同点。甘草的最大的不同点，它可以归心经。那么也就是说，甘草呢，这个药有很好的补心气的作用，很好的有补益心气。但是甘草呢，我们前面讲过，像有人说人参能补益心气，但人参可以归肾经，补益心气和补益肾气。甘草这个药归的是心经，补的是心气；归的是脾经，补的是脾气；归的是胃经，补的是胃气；归的是肺经，补的是肺气。但是它不补肾气，不补肾气的作用。所以说作用当中呢，有补益脾气。所以要讲到的补益脾气啊，讲到补益脾气，大家来补气，又有很好的补脾气的、补心气的，主要的是甘草，主要是甘草。但是甘草往往呢，我们说治疗心气虚，我们后面讲心气虚啊、心悸啊、正中啊等等。那么甘草多和谁配呢？甘草大多数配的是桂枝。所以说有一些心脏病的病人，或者说有一些心慌气短的病人，那你通过你这学完中药以后，你自己在日常的生活当中，你买一点甘草，你买一点这个桂枝，两个要配。桂枝呢，它能够通心阳，温通心阳。那么甘草呢，可以补益心气。如果说心的阳气不足者，那你桂枝甘草配多好的。所以临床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桂枝甘草汤，还有一个方子叫炙甘草汤。那我刚才说补益脾气，我在这儿来总结一下，补益脾气的药物有谁呢？像有人参，有党参，有黄芪，有白术，有山药。这是我们在临床上呀常用的一些补气药，常去用。尤其是想跟大家说的是谁呢？你像后面这些药，或者说甘草，用的是特别的多。因为说党参已经替代了人参，如果说呢像山药呢，有时也用的。所以说大家说呀，我开完一个药脾气虚，这一个药能行不？那再加一点药进去。那么这叫做同类的药物配伍使用以后，可以提高疗效。这是讲到的甘草呀，就是说甘草补益脾气，所以说可以治疗脾胃虚弱、倦怠乏力。那么治疗脾气，像补脾气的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四君子汤。四君子汤的组成是人参、白术、甘草，还加上一个健脾的药茯苓，这几药所构成的。所以说甘草呀，在补益脾气的时候，临床我们是常用的一个药，因为它参与了四君子汤的组成。那么我刚才说到的，它和其他的补气药不同点，唯独的甘草这个药可以补益心气，所以说治疗心气不足的心悸气短脉结带。所以心悸气短脉结带呢，就是说刚才说相当于这儿组成了一个著名的方子叫炙甘草汤。你像炙甘草汤生桂姜麦地焦枣麻仁壤，心动气来脉结带，虚劳肺胃俱可长。它就是治疗心气虚、心血虚、心阴虚、心阳虚的一个代表方子了。但是我们这里边用甘草的目的是补益心气的，
所以在临床有的人说，老是一些心慌啊，气短呀，心通通的跳，上是一种心气虚，那么要选用甘草这个药，就是这。此外呢，我们说用甘草呀，还有很好的清热解毒。我要想说，这个清热解毒呀是用的生甘草，实际上也就是说生用呢，它有很好的这个清热解毒的作用。你看炙甘草呢能解毒，炙甘草的解毒远远的达不到生甘草的清热解毒的作用，远远达不到的。像我们在讲到一些很多的一些方子，像羊河汤啊等等这些方子里边呢，我们都是用的是生甘草，所以生甘草以起到清热解毒来治疗啥呢？所以这个药物解毒作用比较好。有人常说这个解毒呀，就是甘草呢这个药解毒可以解疮毒，可以解疮毒，又可以解药的毒。也所以说甘草呢这个药，我们常说它可以解百毒，解疮疡肿疼，也可以治疗一些解药的这个毒性的。所以说呢，治疗一些疮疡肿毒的时候，那我们说可以选用点生甘草的，可以选。你看咱们这书又提到了，还可以不但可以治疗疮疡肿毒，还可以治疗啥呢？咽喉肿疼，像嗓子疼，我在这写一下，像治疗咽痛。治疗咽痛的话，那么甘草多和谁配呢？我在前面讲桔梗这个药的时候，有一个著名的方子叫这个甘菊汤。甘就是指的甘草，桔就是指的桔梗。如果说咽喉肿痛、卡痰不利、声音嘶哑者，记住这一对的配伍的关系，甘草和桔梗配序。因为桔梗的这个药又是个肺经的引经药，那么加上甘草，甘草又能有解毒的作用，所以说呢，治疗一些这个咽喉肿痛效果比较好。也就是说，用生甘草能够解毒，解各种的毒，解疮疡的毒，解热毒等等，它还可以解药的毒。你还可以解药物的毒，解药物的毒呢，你像它，我们学方剂的话呢，像甘草，它可以和附子干姜配，可以解附子的毒。甘草呢和大黄配，可以缓解大黄的泻下的作用。和石膏配，甘草配上石膏，可以缓解石膏和知母的寒凉之性。配上了麻黄和桂枝，可以缓解麻黄桂枝的发汗的作用。所以说这个药是一个很好的，说这话很好的一个缓和药性、缓和药物的烈性的作用。所以说用它可以治疗咽喉肿痛，甚至我们说用炙甘草，无论是生甘草和炙甘草，它都可以治疗咳嗽痰多。你像咳嗽啊、痰多呀等等这些，如果热毒重的话，我们就选用谁呢？选用是生甘草。如果说热毒现象不重的话，那就选用炙甘草了。另外呢，用甘草呢，这个药是一个肝缓，它甘草呀可以肝缓，缓谁呢？一个是缓急止疼，二一个缓和药性，就是用甘草呀可以缓急止疼。缓急止疼来治疗什么病呢？它主要是来治疗脘腹，大家注意一下，脘腹和四肢拘挛疼痛。现在研究啊，甘草呢和白芍配，这种缓急止疼呀，大多数是用白芍和甘草配。那么组成的方子就叫做芍药甘草，就叫做芍药甘草汤，就叫做芍药。但是在这里边呢，要注意一点呢，这个芍药的用量的比例呀，它一般来说是要大于甘草的。注意还有一个配伍的比例问题。那么我们前面讲过，白芍还没有讲呢。白芍将要我们在补血药里边讲，白芍呢也能缓急止疼，甘草也能缓急止疼。那同学说是啥意思？如果说像我们说肚子疼得很，胳膊腿疼得很，
主要是它能够缓解平滑肌的痉挛。你来缓解平滑肌痉挛的话，来治疗这一些脘腹呀，或者说四肢挛肌的这一些疼痛。尤其相对来说，像肚子疼、急性胃肠炎呀，像女子痛经啊，那芍药和甘草用的多得很。这是我们说它能够在这里作用说缓急止疼。另外我们说呢，又能缓和药性，缓和毒药的毒性，缓和药物的这个烈性。刚才我说为啥我们在临床开药开的比较多呢？加上甘草，它就能把有一些药物的药性啊能够缓和。你比如说用上人参和黄芪，我们加上一点甘草，甘草可以使人参和黄芪的补气的作用持续，加强它们的这个治疗时间，维持它们的这个作用。那么甘草它可以起到这个作用，所以说呢，甘草呢有很好的缓和药性的作用。我在这总结一下，我们能缓和药性的药，主要的临床选用甘草，还有一个药叫大枣。大枣呢可以缓和药性，甘草呢可以缓和药性的。所以说甘草呀，我们用的呢还是比较全面而又比较多的一个药物了，所以用它来调和诸药，来缓和药性。那么至于甘草的用量，甘草的用量的话呢，它是常规用量，开到3到10克。也有的我们说刚才说到的，像那个炙甘草汤，为了补益心气，那么甘草的用量呢可以稍微大一点。在一般方子当中呢，我们大多数是开到3到6克。如果为了补益作用强一点的话，可以开到10克。这是这个谈到的这个甘草。还有一点呢，跟大家说鉴别一下甘草和黄芪的这个鉴别，因为它俩都是用的豆科植物。豆科植物呢，像黄芪呢的边的颜色呢，你像黄芪啊，黄芪的颜色就黄，但是黄芪呢是一个没有它的黄色深重，黄芪呢是一个淡淡的淡黄，而且呢它的粗纤维呢也是比较多的。黄芪呢我们在切法呢大多是斜切，甘草呢这个药我们大多数都是直切。古人书上呢还在那说甘草呢是用它的根的末梢的部分，又叫做甘草梢。甘草梢的话呢，相对来说呢，古人的书中记载呢，用它有很好的清热利尿的作用，也起到呢清热利尿的。下面我来把这说，生甘草应该说主要的是清热解毒，我们用的炙甘草是为了补中。注意这话，你为了补中啊缓急，应该来说是用的是炙甘草。这是咱们这说到了这个甘草这个药，但是呢，不是说甘草这讲完了，甘草这个药还有一点那怪的，因为怪在哪呢？注意一下石斑法的歌诀里边，草鸡随缘聚战草，就是海藻、甘遂、大鸡、圆滑和甘草不能在一块使用的。记住，请大家，我们初学者来说，不要把甘草，那老师你说的甘草用了这么多，啥都能用的，缓急、缓和药性、缓急止疼，我管它3七21，我都每个方子我都给它把甘草用上。那你都甘草呢，它和甘遂、大鸡、圆滑和海藻不能用。另外呢，甘草呢长期的使用可以导致水钠潴留，它的一个缺点呀，可以导致水钠潴留。水钠潴留以后可以导致啥病呢？可以导致水肿的。所以我们说呢，像甘草呀这个药，水肿的病人不要用。你不管是生甘草还是炙甘草，因为它猝湿，它有一定的猝湿的，所以说水肿的病人不能用。和甘遂、大鸡、圆滑呢，不能在一块呢配伍使用。所以说这一点方面呢，大家呢一定要注意的。你不能长期的说，有人长期的大剂量的在于使用甘草，因为甘草呢，它具有醛固酮激素样的作用，它具有醛固酮激素样，那你长期用它就会导致这个水肿的。甘草的这个药理作用它主要的有甘草次酸和黄酮类的，有甘草次酸和黄酮类的化学成分，有很好的，大家记住这话，抗心律失常的。就是现代药理学研究那
抗力心律失常和实际上它的补益心气的作用是密切相关的，和补益心气作用是密切相关。这是我们谈到了这个甘草这个药。另外呢，它有这味药，像有人说有慢性肝炎的人，说他长期的开点甘草药泡水喝，它有很好的保肝的作用。另外呢，可以有肾上腺激素样的作用。说甘草它具有肾上腺激素样作用，具有肾上腺激素样作用，所以说不能长期的用，长期用它就会导致这个水肿了。这是我们说到了这个甘草。这一节课我们讲的是山药和甘草两味呢，可以说都可以作为食用的。或者说甘草呢，在临床使用频率比较高的一味药。这节课的内容呢，我们就先讲到这儿。岐黄学社中医文化传承先行者。